人类历史上曾经爆发过几次世界范围内的传染病大流行，远一点的如14世纪黑死病，光是在欧洲就导致了差不多一半人口的死亡。近一点的呢，比如20世纪初期的大流感，导致全球大约有三分之一的人口感染，并最终造成了5000万人的死亡。如今啊，我们生活在一个更加拥挤并且越来越一体化的世界里面，多谢我们头顶上空穿梭不停的国际航班，可以在短短的数小时之内把我们载往全球任何一个地方。当然其中也有一些持免费机票的不速之客，病毒和细菌了。假如当年的大流感发生在今天的话，专家预测全球将会有大约25亿人感染，而死亡人数则可能达到惊人的2亿到4.25亿之间，基本上就是一次洗牌了。所以你可以看出来，似乎随着人类文明的进步，传染病造成的威胁反而还要更高了。为什么呢？我们可以分两个方面来说啊。首先是社会组织形态的根本改变。当人类还是猎人和采集者的时候呢，我们会在旷野的大草原上四处游荡，从不停留在一个地方太久，聚居点也很小，因此不会给带有传染性的病原体太多的机会传播开去。但是随着农业革命在10000年前的到来呢，人类最早的固定居所也开始在中东地区出现。与此同时，人类和动物毗邻而居，病毒和细菌终于等到了机会，达成了他们长久以来的夙愿，在牲畜与人类之间传播。这种由聚集可能带来的传染病风险，我们可以从一次事件当中窥见。2010年，海地遭遇强震，数以千计的人被迫入住临时的难民营，而仅仅是在数周之内呢，这些难民营就变成了霍乱细菌的温床，它将水源污染并进。传染病造成的破坏，就如我们视频一开始所说的那样，全球三分之一的人感染，将近3%的人口死亡。看得出来啊，越来越集中的人口和越来越快捷的交通呢，的确是让病毒和细菌搭上了高速列车，释放出前所未有的杀伤力。那么在另一方面，科技的进步显然也应该让我们有更多的手段来预防并且治疗这些传染病呀。这方面我们做得怎么样呢？很遗憾，似乎当我们再次面临传染病爆发时，我们并没有真的准备好，并不是因为我们没有先进的工具和技术，而纯粹就是缺乏一套可以应对突发传染病的系统。这样说起来显得有点抽象，其实我们可以直接拿军队系统来类比。军队是为了防止战争，保卫国家安全，进而使人民的生命与财产得到保护。同样啊，一个良好运作的医疗保障系统跟它具有相同的目标，而且看起来在未来的数十年里面，威胁我们的不再是导弹，而是微生物了。我们理所应当的该增加一些对于后者的倾斜度才对啊。然而事实是，医疗系统和军队系统之间根本就没有可比性。所以总结来说，提高对医疗工作者的训练与疫苗研发的投入，跟增加战备投入一样重要啊！无数次的事实告诉我们，没有硝烟的战场，或许我们应该更加警惕。希望人类能够越做越好啊！我是火箭叔，关注我，让科学更有趣。